现在在这个地方是南投的草屯哦，草屯。有些人买车呢，他会很重视的一个点哦，有可能是配备，有可能是空间，有可能是机能，但是有很多人最重视的其实是安全。那想到安全的车子，你会想到什么车呢？你可能会看到我最近入手了这一台 XC60， 对不对？我们今天要来介绍这一个车主他买 XC90 的故事哦。真的是经典的设计耶，你看，哇，这个是我的车子，这是车友的车子。我们现在看这一台哈，90，哇，真的是德国坦克，这一台超大台哦。看一下它的车头灯哦，卤素灯泡，它没有任何的鱼眼的装饰，然后前方也没有雷达，但是它有这个防刮材质，所以我们不用怕被 A 到。那前面是非常经典的，看起来就很抽用的这种Volvo 的一个车头设计。我们看一下侧边呢，整块的防刮材质一直延伸到后面，然后这边有一个，它不是折线，它是一个曲线，所以感觉就很抽用，有没有？然后下面有这个脚踏板，侧边呢有防刮的这个饰条保护条，哦，好长哦这个车子，然后车高也非常高哦，整个就非常的强壮的感觉。我们看它后面的有四颗雷达，下面有防刮的饰板。XC90 是目前 Volvo 车系里面哦，它算是最大型的一台车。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车子空间表现怎么样。哇，这真的，哇，据说这个可以坐到第三排哎。你看它这里还有这个杯架哦，所以它这一台应该是可以坐到第三排的座位，而且现在看起来真的蛮大的哎。但是它这个离地高度蛮，我觉得有点高啊，所以这个拿东西可能会比较难拿一点。但是这样看起来真的是蛮大，哎，没有，它这个可以开啊，哇，原来是这样子的，哦，我真是太土了啊，看起来哦是这样，空间表现非常好。我们去看一下它后座空间表现怎么样，哇，好重哦这个门，哎，这个哎全部是软的跟皮革的，而且已经十几年了哈，这个完全没有任何的这个。这个防那个环保材质的问题，我们直接坐进来。这台不愧是最大的休旅车，哎，前方我已经调整到我的坐姿了哈，还有两个拳头，哦，那头部空间也不错，因为这台也没有在卖，我只是稍微示范给大家看一下，它的宽度表现也非常好，最大了嘛，哦，然后这边，哎，冷气出风口在这儿，哦，然后整个内部的空间的表现是这个样子，哇。摇靠，好，我们看一下前座的配置，看一下前座，哇哇，这没有 keyless 直接打开，哇，它这个门板真的就抽用了。我们看一下，全部是软质跟皮革包覆哈，哇，它有六项的电动调整，三组记忆装置，这应该不止六项，哇，八项啊，十项都有可能，没看到，直接坐进来，哦。直接启动来看一下哦，它这个是用一般的钥匙，哦，这是四环式的仪表板，哇，它这个自己慢慢的升起来，然后这个整个，哇，它以前就用这种图像式的哈，冷气是双区的恒温空调，哇，这设计真的是完全不一样，还有 rear AC， 这是后座的 AC 耶，后座冷气。整个设计跟一般不太一样哈，然后蓝牙，哦，然后整个内装大概是这个样子，哦，变速箱，感觉很机械、很硬派的一台车哎，车主还有挂这个呼叫呼叫，哈哈哈。OK， 那我们实际上路去试开看看这一台 XC90， 非常大的一台车，我们 Let's go。这是我执行90天重启人生计划的结果。如果有兴趣的人，欢迎参考联络资讯哦。就准备出发喽 ，Let's go。
哇，现在呢，在一个非常热的一个地方，哈哈哈，我们现在在南投的中兴新村呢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，以前台湾的省政府就在这个地方，所以现在这边还有一些机关还在这里，然后应该也蛮多公务员住在这附近的吧。哎，所以非常适合养老的一个地方啊！所以大家如果之后有来到南投的时候呢，可以来顺便来看一下这里，很像阳明山呢，好舒服的一个地方哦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很开心哦，有一个车友跟我们分享，哎，他的这台 XC90。那我入手了 Volvo 车以后，我发现 Volvo 车主其实也是蛮热情的，之前征召了很久都没有半个人来分享，结果我一买了以后，马上。有好几个已经跟我联络了，约时间了哈。那今天这一台是上世代的90哦 ，XC90。那我先分享一下我自己开起来的感觉，因为它这个涡轮是比较大，可 2.5T 的，所以我感觉啦，就是在市区这样行驶的时候，它的 Turbo Lag 是比较明显的哦，踩下去要踩深一点，它才会比较有马力才会出来。然后再来就是它这个车身哦比较大，所以我觉得在看的时候死角还蛮多的，感觉很。可能是我开不习惯吧，那车子太大了，所以可能还是需要一些时间来熟悉这台车。然后再来就空间就不用说了，空间是非常，它毕竟它这个是整个 Volvo 车系里面最大的一台车嘛，哦，所以它在空间的表现上绝对符合你的需求啊。那开起来的操控我就不说了，哈哈， Volvo 一向就不是操控取胜的，我那一台车我也是，但这个车子我觉得又更晃了一点哦，因为可能避震器有稍微的老化了一点，所以我觉得在开的行驶在路上的这个路感比较不明显，然后会晃来晃去的，这是初步这样子的一个开起来的感觉啦。不过开 Volvo 车的人从来就不是重视操控的，重视的是其他更有内涵的地方，我们实际请车主来分享比较准确哦。太开心了哈！我们今天呢，哎，有这个我的车友，我现在也是 Volvo 车主，所以等于说有车友跟我们分享的，太爽快了，真的马上答应，是不是？第一优先就是 Volvo 车主，OK， 因为你是第一个分享 Volvo 车的人，对，所以我们都会很就是不排除万难，一定要来跟你们，请你来分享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先来讲一下这台车哈，这车子是什么时候的车？对的。2个月前买的，但是它是什么时候的车子？2005年的。2005年啊？对对对。这个 P 档要怎么用拉的吗？用踩的。用踩哦，这里有一个踩的。OK， 哈哈，这个设计跟一般车子不太一样，不太熟悉。那你这个车子在2005年买的，到现在已经15年的左右的时间了。对。你是上个月跟上两个月前跟那个车友买的，购入啊。才开2个月，那它本来里程是多少？258865。那你开了多少？这2个月你开了7000多。7000多公里。7000多，等于说这一台车250000公里的时候卖给你。对。然后你现在开了7000多公里了。对。哦，大概是这个样子。那你在开这个车之前开什么车？开 S80 跟 S60。Volvo 的 S80。对。跟 S60。所以你都买 Volvo 车？哎，对。对。那你在买 Volvo 车之前你是开什么车？Yaris 跟 Sub-Zero。 哦，你有 Yaris 也有 Sub-Zero。 对对对。那当时都是日系车，怎么会想要换到 Volvo 车呢？就有空间的，空间的需求，安全。 Sub-Zero 不够大吗？那时候有不同交换的，就是那时候感觉比较好，有时候换 Yaris。 哦，然后你就又把 Yaris 卖掉，然后换了一台 S60。 对。那 S60当时为什么又换 S80 呢？还有又吸气数大一点，马力大一点，然后空间更大，空间大一点。哦，所以后来就是从 S60 变 S80， 第二台 Volvo 车。对。那怎么又想要从 S80 换到 XC90 呢？你前面那两台都是新的嘛？对。都是新车。对。那这为什么又从80换到90呢？因为在有一次出游的时候，在南州交流道发生事故。哦，在高速公路上面吗？还是刚好在省道接国道的时候？哦，省道接国道的时候发生了事故。对。那怎么了？被那个福特的皮卡从后面追撞，那时候在静止状态。你在静止状态，然后他直接撞上去。对对对。哦，他有这个行车记录器的画面，大家看一下。所以小朋友的世界不太想。小朋友，没事，没事。打电话，小朋友没怎样。没有，没有。
大家有看到那个撞击的样子？哎，你算是我现在有办法看到你，算是因为你开的是 Volvo 车。哎，你如果是 Yaris 可能对。然后车上当时有谁？就太太跟小朋友，全家都在车上。对对对对。所以哇，那你撞击这么大，这哎还活着，算是不幸中的大幸哦。对对。因为我刚听那个影片，第一时间说小孩子、小孩子、小朋友呢？哦，那还好，难怪你又买了一台XC90。那当时是就是跟车友买的，你就只找 Volvo 车。对，因为觉得他救了我们全家。哦，他救了我们全，救了你们全家，然后命比较重要。对，所以哎，这个真的哈、哦，因为买车这个事情就是这样，你不怕一万，只怕万一啊。对，很多人说车子又不是买来撞的，确实，但是你不知道谁要撞你啊，你就停红绿灯而已啊，结果就他就从后面撞上来。对，如果那个时候后面坐着一个，那时候小孩子多大？一岁六个月，一岁半。对，那如果是从后面这么大的撞击力，我看第二排应该亚瑞斯会溃缩。对，哇，那真的是。好吧，那大家自己去斟酌了，因为有时候这个跟大家讲，大家每个人价值观不太一样啊、哦。那大家自己去斟酌。那至少呢，哎，小博他这个车子他开到这样子的状况的时候，他愿意再投资在这个车子，一样是 Volvo 的车子，为了安全。听了小博分享的这一段惊险的故事哈、哦，就可能如果当时车上是没有其他的家人，你感触不会这么深的、啊。对，就是因为小孩子坐着安全座椅在后面，然后那一台巴士直接撞上去。那、啊、后来的车子呢？有修吗？没办法，他说原厂是说要切割、啊。嗯，那切割就会影响到安全对结构对。对，所以你就直接报废了。对，就对报废，然后就换到这一台车友的XC90。那因为这个世代比较旧一点了、啊，哎，所以可能有一些设计跟现在的车子比起来，有一些人会觉得说，哎，它比较老旧。可是实际上它还是有很多的优点的。哎，我们实际请这个小博来分享，这车子开到现在已经开了才两个月而已，你就开了7000多公里耶。对，你喜洋啊，你喜在，你是营业车友，还有这个，哎，还有这个那个什么无线电呢？你是刚好是在叫外卖的，是不是？哎，有没有什么优点可以跟大家分享？就是第一个就是安全首要的，安全首要啊。接下来就是空间。这个车子先来讲安全好了，你为什么觉得它安全？就因为我经历过、这个，你有经历过，可是那是八零啊，那九零的话，他们那时候也应该更安全才 对，因为它更大台。对 ，OK， 好，安全性毋庸置疑，因为如果 Volvo 敢跟你说它不安全，那没有人敢说安全的、啊，哎，除非你买坦克，它就是瑞典坦克啊。OK， 还有其他的吗？就是它有那个故障率也比较低。哦，你刚讲，等一下，你刚讲安全，然后第二个是什么？你刚有讲一个空间，空间啊，哎，九零哈。是整个 Volvo 车系最大的一个车系哦，所以大概空间的部分是不用太质疑它，因为真的是蛮大台的哦。那这有第三排吗？有七人座的。那哦，你只是说把它折下来没有用 ？OK， 对对对，那第三排我相信应该坐起来不会太舒服。对，没有错，它是5+2的哈、哦。对，那我需要用到的时候还蛮好用。OK， 那行李箱空间也非常大，所以空间还不错。那第三个你刚讲是什么？妥善率不错，故障率比较低啊。对，故障率比较 CP 值也高的。这台故障率会低吗？那人家不是说 Volvo 的车毛病很多？其他的欧洲品牌来比的话，我觉得它故障率算比较少的。哦，跟欧洲品牌比较起来，你怎么知道？你有拥有其他的欧洲车吗？有，去跟家其他谈过这样子。哦，还有，因为我跟大家讲哦，很多买这个 Volvo 车的车主，他们家里可能通常都还有另外的车子，或者他之前是开差不多等级的双B车。但是为什么他换 Volvo？ 当然是有一些比较嘛，哦，然后大家聊天的过程可能会分享之前养车的一个故事，啊、哦，那 Volvo 听下来还 OK 就对，还可以。那你说 CP 值高是怎么样？所以就是配备也比较齐全，配备也比较齐全。对。然后我自己感觉啦，就是 Volvo 因为大家觉得它比较冷门一点，所以它在二手车的市场也会比较折得比较快。像我那一台车，我也觉得你这个价钱可以买到这样子的车子，我觉得还蛮不错。那你这个车子当时跟车友买，应该价格也蛮不错的。所以以这个价钱可以买到这个车，还蛮 CP 值蛮高的。对。哦，它 CP 值是这样子的，当然新车都很贵，新车买来折旧又折得也很快，是哦，就蛮CP 值是指二手车，然后配备又比较好。对。OK， 那优点差不多就这些了。是。哇，那这个刚刚听了小博分享这个 Volvo 车，因为我才刚入手，我也很希望知道多一点点的资讯哈。那我们刚讲的是优点，那现在我们来分享缺点。你觉得车子有什么缺点？缺点的话，可能油耗的方面吧。油耗啊，你这一台是2.5T 的嘛？对。那马力是多少？原厂是210匹。原厂210匹啊？对。那是怎样？这一台有改啊？
它有前轮车主有加晶片这样子。哦，它有升级。对对。现在是几匹？248。哇、哦，248匹，这么猛啊 ！OK， 所以你觉得比较耗油？油比较。差不多是多少？大概纯高速的话，大概8点多。八点多，纯高速，纯高速才8点多。对，那是超跑，怎么那么耗油？对，真的哦。那我那个多少我不知道哎，还没试，试试看到时候再试看看。哦，所以纯高速才8点多，那还有吗？那平均呢？平均的话大概7吧。平均7，然后高速8。那所以它平均跟高速差不多，对啊，怎么会这样子 ？OK， 那油耗大家自己去斟酌，有时候这跟车重还有它的马力、动力有很大关系的哈。然后还有其他的缺点吗？停车可能比较没那么方便。停车不方便哦，车子太长。对对。哦，那但是还有更长的车啊，像 C9 你知道吗？哦，5米多，那个更长，而且也很大，所以大车本来它停车就不方便。但你之前开S80应该不小吧？对，感觉比较高，感觉就哦，这里比较，这车子比较高，视觉就比较大。OK， 好吧，那这个是原本它就存在的那个，还有其他缺点？维修费稍微偏高一点，维修费比较贵啊。比如说你换过什么东西觉得很贵？如果以目前的话是保养费的话，算偏高了。保养费偏高啊？对对对。哎，保养费差不多是？基本保养的话大概7-8千块这样子。原厂吗？外厂。哦，外厂，那原厂呢？原厂的话可能再多个3-4千。1万多块，对，1万多块哦，原厂小保养要1万多块，对对，嗯，真的还蛮贵的、哦，哎，不输不输，比双 B 还贵，那这是保养费，那维修费嘞，就是东西如果坏了，换了什么东西，你觉得很贵？嗯，目前的话，可能就是压缩机或是变速箱之类的。你坏过变速箱？没有没有没有。目前这台是没有，没有。我说之前，你对于这个这台车是没有。那 Volvo 呢？ Volvo 车系你已经开过60，也开过80，你觉得哪一个东西让你觉得很贵？变速箱。变速箱。对。你变速箱坏掉？有漏油过。漏油啊？漏油应该小事吧，好处理吧？大概处理大概报价了3万吧。那换什么？漏油只是换油封而已，哎。但是整个就是下来。哦，所以还挺贵的。OK， 好吧，那。其实每一个车子都有它的一个毛病啊、哦，那至少你处理起来，就是你都已经买了，你又买了这一台，代表说你可以接受这个保养费啊，不然你怎么会买呢？是不是？哦，稍微偏高一点了、啊，那妥善率你觉得又比双 B 啊好一点，好一些，这欧洲欧系车来讲又比较好，对，所以你觉得养起来还 OK， 还可以 ，OK， 那其实缺点差不多也就这些，那个小博。就是有分享他这车子的买车过程，还有优点跟缺点的分享啊、哦。毕竟每个人他着重的点不太一样，像他就是比较重视这个车子的安全性。那这个车子他接收到现在才2个月左右，对，大概也没花到什么钱呢、啊，因为才刚买而已，所以车子本身还 OK。然后是以他近十年哦，将近十年的 Volvo 车主的经验，然后经历过3台这个 Volvo 车，哦，非常的。非常喜欢 Volvo 这种安全安心感，所以他又买了这台 X90。那我们最后还是要来一个真心话不冒险哦，就是小博你讲真心话，让线上对这个车子 Volvo 车哦，90已经这一台已经没有在卖了，也不是新的90，所以我们就讲 Volvo 这个品牌好了，一样就是我们来做个真心话不冒险，你讲真心话，让线上或者是身边的亲朋好友对于 Volvo 有兴趣的人不会冒险买坐车、啊，所以你一定要讲真心话哦，好。假设再回到10年前呢、哦，或者是几个月前你要换车的时候，对，一样的预算，一样的考量，一样的使用情境，一样知道它很安全，你依旧会选择或推荐大家这个 Volvo 车吗？是会选择，继续选择，也会继续选择。对啊，不然怎么会买3台？就是因为觉得不错才买3台嘛、啊哦。但是我比较纳闷的是，除了安全撇除以外啊，就是先不要讲你刚刚讲的安全，先不要讲以外。这车子你刚讲保养也比较贵，然后妥善率又跟日系车比起来又有差，你家不是也有其他日系车吗？对，有 Toyota 的车吗？对，也有 Yaris， 之前 Yaris， 然后又有 RAV4， 对，又有 Artis， 那妥善率应该跟那些车子差很多吧？会还是会有差一截的，还是有差，但是保养贵，妥善率差，然后这个车价又贵这么多，对，折价又空间又很大，对，你为什么还是选择 Volvo 车呢？就是安全，就是安全。安全是凌驾所有条件最高的哈、哦，所以我就一开始开场白就跟大家讲哈、哦，有些人他重视的点是配备，有些人重视空间，有些人重视品牌，哦，像有些人他买车子就不看配备，只看那个品牌，
但是有些人他重视的是安全，所以假设你重视的是安全，那你可以就是听听看小博怎么分享，这车子他遇过一次就再也回不去了哦。所以我们希望有机会可以试到更多 Volvo 其他车系的车哦。我们期待有这个 Volvo 车的车主跟我们联络，我们分享更多 Volvo 其他车系的这个使用的状况跟经验。我们期待下次再见。今天非常感谢小博远道而来跟我们分享你的这台爱车，我们下次见哦，拜拜。靠，你都看完了还不赶快订阅，赶快订阅吧。本节目是由张守安医师团队小星星奖制作，有任何减肥问题欢迎参考联络资讯。